这次要做的维修项目是 BMW E46后刹车来令片的更换。首先将车子举升，然后将轮胎拆卸。换来令片不用两轮同时举升，单边举升操作即可。将轮胎卸下，拆卸卡钳的固定簧片。接下来用1字起插入卡钳及碟盘中间，用力向外扳，将卡钳稍微放松。接着拆下卡钳的螺栓导杆。拔除来令片磨耗感应线，接着就可以拆下旧的来令片。用活塞退回工具将活塞退回定位。上面是旧的来令片，下面是新的来令片。来令片更换的标准就是来令片的厚度，当它小于等于后方铁片的时候，就是它要更换的时机。那因为这一次没有更换碟盘，那所以新的来令片必须要做一个倒角。这样在装上来令之后呢，跟旧的碟盘有稍微的些许的吃钩的状态之下，才能迅速的磨合。来令装上前喷上剪阴胶，将新的来令装到定位。接着将卡钳的导引螺栓清洁，并用黄油润滑，装上导引螺栓。接着装上来令的磨耗感应线，装上卡钳的固定簧片。接着用碟盘清洁剂做一个清洁的动作。轮胎装上前涂上一些防卡剂，将轮胎装上。轮胎装上后，将车子降至定位。另一边的轮胎用同样的方式操作即可。降下车身，来令片更换完毕。